我是伊萨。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纽约霸通过之后要怎么做才能成为一个正式的纽约州注册律师呢？OK， 你继续看下去的话，那我就先恭喜你，耶，通过纽约霸了。看到邮件的那个心情是不是超级嗨？我记得我当初从傍晚就开始抓耳挠腮、坐立不安、辗转反侧、手忙脚乱，然后我点开邮件的那个手都是抖的。当初在寄托的时候，我就有看到他们说，怎么在你邮件打开之前，你是不是很怕打开那个附件？邮件打开之前，你就可以判断你是不是通过了，那就是去看附件的大小。然后我当时真的 check 了我附件的大小，发现，和网上说的那个大小差不多。然后我心稍微定了一点点，但是我看到邮件的那个时候，我还是呆住的，然后看到 congratulations， 问题是他第一句话不是 congratulations， 他先说了一句这是一封什么什么样的信，这不是重点好不好？你快点告诉我有没有通过。就看到 congratulations 的时候，我才然后我就开始尖叫，在床上翻跟斗，然后我的房东就拿着扫把出来，以为家里闹贼了，准备割贼搏斗吗？OK， 让我们进入正题。如果你是7月份考试的同学呢，那你就是10月底知道成绩；如果你是2月份考的，那你就是4月底知道成绩，时间不会有太大的出入。然后纽约霸的成绩有效期呢是3年，时间呢就从你收到告诉你通过的那张通知上面的日期开始起算。所以通过霸之后，到你正式成为纽约州注册律师，还需要6个步骤。前4个步骤不分先后，会同时进行。第一个是 MPRE 律师职业道德考试，那么它是一个全是选择题的考试，然后是闭卷，但是你只要看书，然后凭着你朴实的公理心的话，你还是可以 OK 的。然后第二个呢，就是 NYLC、NYLE。NYLC 是纽约州州法的课程，它会给你上4到5个，5到6个，我记不得了。每个视频呢都很长，然后呢，请注意你需要查找的是那6位的代码，然后你最后只需要把这个代码填到他给你的那张表格里面提交上去，那么你就算完成了 NYLC 的这个课程。但是这些代码都藏在一些你很难发现的角落，有的时候你用快进掉整个课程，你还是没有办法发现，所以你还是乖乖的认真的看好了。特别是如果你之后的确要在纽约州执业的话呢，这些课程还是比较有帮助的。那么 NYLE 呢，就是针对这些课程的开卷考试。虽然是开卷，但是大家不能掉以轻心，还是要花点时间去复习。因为如果你挂了那些课程，那些又臭又长的课程，你又要重新看一遍，是不是很恐怖？没错，所以一次通过 ，OK。然后呢，第3个步骤就是 Pro Bono， 非常愉快的50小时的志愿服务活动。我呢会在之后的影片中给大家介绍信息性又很强，然后对你之后职业有帮助又很好拿小时数的 Pro Bono 活动，是真的有这种福利，所以订阅我哦。然后第4个呢，就是一大摞表格的填写。我当时是需要填写5张表格，今年的你们呢需要填写6张，是不是很嗨？表格的数量还是有点多的，但是我在后面的影片里面我会给大家分享一些省事的小 tips， 所以不要惊慌。以上4个步骤全部完成之后呢，接下来就是需要把表格寄到你所在的中级法院。纽约州总共负责律师注册的总共有4个中级法院，分别为 Department 1、2、3、4。我呢是因为在考试成绩出来之前，我就把地址改到了皇后区，所以的话，我的材料是寄给 Department 2，然后之后也是在对应的布鲁克林的法院宣誓的。然后我的大部分同学，因为他们并不打算留在纽约工作一段时间，
所以说他们就回国了。那么回国的同学，包括我们本身，我们学校所在的那个 county， 我们是康奈尔嘛，然后在伊萨卡，伊萨卡属于 Tompkins County， 然后 Tompkins County 对应的就是 Department 3， 所以说呢，他们都把材料寄到了 Department 3， 然后之后呢，也需要买飞机票，飞到 Albany 来进行宣誓。然后 Albany 的话呢，200-300个人一场宣誓，所以你需要等待稍微久一点的时间。这边我会贴一张图片，就是告诉你哪个 department 对应哪些 county， 这样的话大家比较好搜索。然后呢，大头就搞定了。在你把你的表格和$375的律师注册费邮寄过去之后呢，耶！接下来的步骤就非常简单了。但是这里值得注意的是，$375的律师注册费的汇款地址和你材料的寄送地址可能是不一样的，在 Department 2就是不一样的，他会给你一张紫色的小纸条，告诉你，请把钱汇到这里哦，不会到这里，我们就算你没有付过哦，就是这么无赖哦，你怎么办？然后呢，收到表格之后，他们需要审核一段时间。当时我的情况是2月3号寄出了我的材料，2月5号 UPS 显示收到，2月14号呢，他们通过邮件来通知我你的材料齐全了。然后2月22号呢，我就接到了一通电话，是给我做 Character and Fitness Interview 的 Interviewer 打来的，是一个在 Queens 的律师。他们基本上都会为了节省你的时间，都会帮你找你填的地址附近的有资格的律师来帮你做这个 interview。然后这个 interview 呢，非常的简单，基本上你只要不违反法律，没有拖欠账款，信用记录良好，不会让他们以为你之后会把你的钱和你客户的钱搞在一起的话，那么你就是安全的。整个过程大概只要5到10分钟就结束了，非常的迅速。在你的面试结束之后呢，那你要做的就是等待法院通知你宣誓的时间。当然了，你也可以打电话去催，写邮件去催，但是效果如何？大家懂的。然后呢，我的话是在4月4号进行的宣誓，在布鲁克林的中级法院，然后大概有50个人左右，然后当天应该有3场宣誓，所以法官要把那段话念3遍也是够累的。然后就鼓掌起立宣誓，耶！然后你就正式成为纽约州的律师了。然后你就可以在你的名片后面，你的名字后面写上 ESQ Esquire， 耶呼！鼓掌。那么今天的总览影片就到这里了，因为视频时间过长的话，我觉得也会看到所以呢，我会把后续的步骤拆分开来做别的影片，比如说 Pro Bono 我会想要做1集，因为我想和你们分享一下我当时是怎么找到 Pro Bono 的，还可以在你全职工作的时候顺便去做这些东西，它不需要你牺牲一整段的时间，甚至不需要你牺牲双休日哦，有些项目。所以呢，就是包括填写表格啊，我会分享一些省事的小 tip， 包括宣誓仪式都会有 tip， 真的很关键哦。如果你想要露脸的话，你都是可以剪辑成一段影片的，但是我当时完全抓不到点，你知道吗？然后我就被淹没在了茫茫的人海里，我的同伴根本就没有发现我。你能带人观礼，可是他们根本就看不见你。这是一种怎么样的体验？这不是白带了吗？所以呢，我会分享之后的这些 tip 给到大家。所以 Pro Bono 我会单独做一个视频，然后表格我会单独做一个，2个考试我会并在一起做一个，然后宣誓我会做一个视频。
如果你有兴趣或者有需要的话，那么就请继续收看我后续的视频，然后喜欢的话也可以帮忙按赞，然后订阅，打开铃铛。OK， 那么就下次再见，拜拜。